好啊，姑娘眼波若水，面藏桃花，此乃红鸾星动之象啊！你的真命天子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呢。谁啊？哦，该不会是他吧？ 开什么玩笑！这家伙狮子座，我天蝎座，他火象，我水象，星座就合不到一块儿去，水火不容，懂不懂？星座？干嘛？不知道啊？能量波动，上升下沉，听过没？什么都不知道，还出来算命，当骗子都不专业，走走走。嗯，是东西。 天机有神算，姻缘一线牵。哎，小姐，那儿还有个呢。要不，咱再看看。你一个太监对算命这么上心，吃亏扣了吧你？你不会也看我红鸾心动吧？ 姑娘，想算什么，自己求签便可。看看吧，看看倒是也无妨。是啊。哇哦，佳偶哎，神仙美眷，夫复何求？但是，这是好签吧？何止是好签呐！此乃签中之王，上上大吉呀！哈哈哈，所谓对对佳偶，神仙美眷，百年偕老，无需再觅良缘。<笑>姑娘，这意思就是啊，您好事将近。 且命中人就在你的身边呢！<笑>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<笑>真的假的？这可是您自己求的，老夫可没有做手脚啊！您若是不信，可以把这钱再放回去，再摇一次。 也无妨啊！没事没事，老夫自己来，老夫自己来。这咋跟我的一样啊？这也一样，这不都一样吗？ 公子，小姐，我们走。小姐，公子，哇！一条街上这么多家算命的，现在算命的那卷也这么激烈吗？还都是算姻缘的？这不是我大运如今，人人都向往爱情吗？正常，正常。 怎么觉得有点不对劲啊？说，是不是你搞的鬼？当然不是，你想多了。哼，不是最好。公子，那接下来呢？哎，皇上请坐。这出来走走，果然比待在宫里强。
那朕以后就多陪你出来。那不行，我还是得回冷宫。哎，你看，那有人放风筝。你等着。哎，皇上。哎，你看。握紧我的手，握住你的温柔，红颜留给我，一转身不回头。夜半细雨落地上，滴滴坠入我胸口。你看，这样不就飞起来了吗？真的飞起来了。握紧我的手，一泛红的双眸。先松手，你自己试试。烟雨缠绕无处我，泪雨在我脸上流，遗忘全世界契合，你浮现在我。那是孔明灯，哎，好漂亮啊。都说放孔明灯是为了许愿，你有愿要许？算了，我的愿望靠一盏孔明灯可实现不了。今天也玩差不多了，是不是该回去了？不急，朕带你去个地方。玉，你在干嘛？我跟你说啊，拐卖美少女可是犯法的。抬脚。好了，摘下来吧。你一种我在的地方，怎么又是孔明灯啊？你全当给朕个面子。好吧。准备好了吗？三二一，放马。映出你的模样，许个愿吧。指尖点思量，雕刻了时光，眼角热血扬，只因结成霜。是谁的远方，我独自欣赏。这些都是你准备的？朕早就说过，这些日子欠你很多，总是要补偿的。但朕不知道你的愿望是什么。其实也没什么，也不用特意准备这些。朕想这么做，过去的秦玉只是个君王，眼中只有正事，现在他不一样了。雕刻了时光，眼角热血扬，只因结成霜。